早上好，千羽。我们每天早上起来都是不哭不闹，眼睛一睁就在那里耍，最起码耍半小时才起床，是不是？早上好 ，Good morning。我们现在一家6口，分了3个地方，我还有2个闺女跟我在县城，然后我婆婆跟儿子在镇上，然后我老公在山东。然后呢，龙俊前2天也生病，这2天我就在家里哪都没敢去。我现在要打个电话给我婆婆呀，问一下他们是怎么样子了呀。龙俊呢，因为前2天感冒在学校，然后就接了就没敢接回来，因为家里有小孩嘛。我现在打个电话问一下，打个电话给哥哥和奶奶好不好？哦，要起来啦，马上啊。喂，妈。龙俊好点没？龙俊松了大劲了，但是阳了。松了大劲就是好了，但阳了。做核酸了吗？昨天的吗？昨天做了核酸，阳了。哎呀，阳了，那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在家跟你呢。那你呢？我还在路上，我就做核酸，买了点菜。哦，那你一定要戴好口罩啊！那你有没有？你也做核酸了是吧？效果有啊。哦，效果有。那龙俊今天有没有做核酸嘛？他阳了就不需要做核酸了。阳了就不需要做核酸了。如果是好多了，如果让他一定要多喝水。知道。家里有没有消毒的嘛？没有消毒的，是不是？有酒精啊，其他没得啥子的。哎呀，我这里有消毒液，要把他那些衣服什么东西都给消毒，每次洗消毒，这样才好。但是没阳了暂时不消。哦，好吧。那你呢？你有没有什么症状呀？我什么症状都没有。那你在家里要戴好口罩啊。知道。不能大意啊，因为你本来就肺不好，身体又不是很好，免疫力又不佳，两个在家里2个人都戴好口罩。戴好了，我就是衣服没拿回来。干不起呀，那怎么办？将就屋头的衣服穿。哦，好吧，那你保点暖嘛，大概就这3、4天，你们在家里多喝水就好了，多吃些蔬菜水果。是啊，我还今天搞忘了买水果嘞。有没有钱了呀你啊？我还有200-300块钱呢。哎呀，200-300块钱也不够用了，咋整呢？没事，我晓得找人借吧。好，行哈。到时间看吧，记一下，然后好了再说还的事嘛。好，可以。哎呀，哈气连天，一起床就哈气连天的，谁在抱你？压力姐一脸的疙瘩。王宇轩告诉你个好消息，龙俊阳了。这是好消息吗？真是的。告诉你一个惊人的消息，龙俊阳了，龙叔阳了。龙叔昨天晚上发了1夜的烧。天哪！怎么办哦？现在我们怎么办呀，宝贝儿啊？宝贝。看我们家没有地方放衣服，衣服全部堆在这个地方了，因为柜子特别的少。我现在要准备出门就拿快递了。现在我什么都不担心了。你看我们家一家6口人，4分5裂的，一个在山东，2个在镇上，然后我们2、3在县城。所以现在我一定要保证我2闺女，大闺女还好，特别是小闺女才2个多月，马上3个月了，主要是太小了。大人其实不担心的，因为我这2天状态没什么状态，就是嗓子痒，可能是吹空调吹的，因为家里太冷了嘛，就给孩子保持恒温，所以嗓子比较干。特别是说龙俊阳了，我就好操心呐。为啥呢？因为他那天我去接的他，把他送到家里面去的。但龙俊呢好像是没什么症状，现在也就是嗓子不舒服，没什么症状。我现在都不敢出门的，但是我买了个消毒水、消毒液、酒精都到了，我现在下楼去拿一下，先换个衣服。以前从来都没戴过这个 N95 口罩，现在我恐慌了，这样出门都必须戴好 N95， 再戴个一次性口罩，能买我觉得还是买个一次性口罩吧，一次性这个手套。哇，这里有柠檬，这个柠檬有效果。很好买点。又到了这么多的快递，赶紧！我刚刚还买了个酒精消毒拿回家，给他消毒拿回家，先给我的手消毒。哎呀，你看我们现在多自在的呀！妹妹啊！
看多自在的呀！哈哈哈，妹妹，好开心呐！老妈啊，妹妹有单眼皮，单眼皮，她有双眼皮都不错了。单眼皮啊，她有时候哭的时候，哭着哭着，大双眼皮子就露出来了。我看看单眼皮在哪里？现在肯定看不出来。现在是泪双。你看你那里手舞足蹈的，你看你爸和你哥那里多难受。我只要把那个小的给照顾好就行了。我们3个人几乎都不怎么出门的，除了我出去买点菜、拿快递的，其他地方我都不敢去的。话说早了，一夜过来我嗓子疼了。看我们妹妹脸蛋红的，给我看看，她脸红扑扑的。哎呀，哎呦，姐姐抱着舒不舒服？可能外面空调吹的，妈妈也不舒服。哎呦我的妈耶，嗓子疼。我也是不舒服的，在家里我都戴着口罩，就是嗓子干，疼也还不疼，就是干了好几天了，今天有点不舒服，所以你要辛苦一点带下妹妹了啊。你不会是四肢无力吧？我没有四肢无力，就嗓子痒，其他没有其他的，是不是？不要造成恐慌，好不好啊？我婆婆就检查了核酸是阴性，龙俊查的是阳性。唉，希望没事吧，是不是？这大人倒没有啥，主要我们家还有这个马上3个月的小宝宝嘞，我的天哪，可操心了。然后他爸还远在异乡，哎呀，我的妈呀！你吃包药呗？我吃了药了呀，本来不敢吃药的，我今天都吃了。今天吃，你应该昨天晚上吃，今天早上就好了。不知道今嘞。天吃药线还得过一台。啊，哎，所以这2天更新视频都不及时了，因为我现在就用心把孩子给带好，所以就没有拍视频，一拍视频就分心了。